长沙的是厉害，收视非常挺，鲜花走在背过界面，你们莫认我的病。老一辈的长沙绿手劝解美丽新政，告诉我们吃喝奶酪是长沙精神。长沙好多链接新街亲不亲，正我爱长沙要讲出我的心声。每次一句调调爱姐跟着我吼，要吃好吃的西伢子哈跟着我走。是爱姐烟雨星火跟点，饭前不撒进去饭后点，一根不撒烟，不仅吃得饱味道好还很便宜，实在不行还可以起源的起便利。锅里去开月亮粑粑还有荡油粑粑，兜里做的不是调调，但是真的很好吃。还有南门口最香的臭干子，哪个讲不好吃就是个错包子。我爱长沙，他就见我的妈。我们都是侧身叫做西布洛，不是叫做里多，也不是节俭馆，也只是代表长沙向大家表示欢迎。